雕塑身形健康，每天轻松重建好体态。欢迎收看要健康就运动。那我们今天的练习呢，是要练习瑜伽。那我们瑜伽呢，主要可以帮助一些肩颈的伸展，还有我们的胸背下背的一些伸展，以及也可以训练到我们的下肢肌肉平衡的动作。那我们就一起来运动吧。那我们接下来要做的是胸背伸展瑜伽的动作。那这些动作呢，主要就是强调胸跟背侧的一些伸展动作。那我们要做之前呢，要先做一点点的暖身的动作。我们一样保持坐姿，然后你可以调整一下你的屁股，让你的屁股坐正，然后把双手往两侧延伸。吸气的时候，你先让身体挺直，然后我们先试着让你的右手往上延伸，把脊椎拉长。吐气的时候，身体慢慢的侧弯，然后你可以试着让你的右手尽量的往左侧地板下延伸，然后让你的右边屁股坐稳，然后吸气微微的挺胸，吐气如果还可以再往侧边延伸一点点，最后一个吸气停留，吐，好，我们下一个吸气身体就回来。然后我们再试着让你的左手往上带到耳朵的侧边，吐气侧弯，你可以让你的右手支撑但手肘弯，然后吸气挺胸，吐气还可以的话再往侧边拉长，然后记得在往侧边拉长的过程中，臀部都不能被带起来哦。一个吸气，吐。那我们再做一次哦，吸气，让你的右手向上，脊椎延伸，吐气侧弯。然后吸气的时候微微挺胸，再稍微让你的身体拉长一点，吐气的时候再让身体往侧边延伸。好，下一个吸气回来。再一次左手向上，吐气侧弯，然后一样尽量的把你的左边屁股往下坐哦，吸气吐气，让左手往右侧地板下延伸。好，我们下一个吸气身体回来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再转动，往左右转动一下我们的身体，一样把双手放在身侧，吸气的时候把手往上，吐气胸口往右转，我们用流动的方式去扭转一下我们的身体，吸气吐气，吸往上，让双手往上延伸，带着脊椎一起回来到中间，吐气就往侧边扭转，吸气向上吐。那你在热身的时候呢，我们可以配合着你的呼吸去流动身体，然后我们可以在每一次热身的时候大约做10到15个呼吸，感觉你的身体有被活动开来，然后有一点点体温升高的感觉。我们再做2个呼吸，吸气向上，吐气，一个吸气，吐。好，那我们下一个吸气的时候，再一次把身体带回来，手放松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要从跪姿开始，你可以把你的双脚打开跟你的骨盆同宽，让你的脚背放松，臀部慢慢的先往后往下坐，让你的胸口去贴向大腿，然后把你的额头轻松的放在垫子上，把双手延伸，但让手背放松在垫子上。我们进入到婴儿式，婴儿式呢，我们可以试着尽量的把你的臀部往下坐，身体往下沉向你的大腿，尽量把上半身的力量放松交给你的大腿，这也是一个可以去伸展到下背的动作的一个体位法，然后我们让你的身体尽量的往下沉。你也可以在这边停留2到3个呼吸，吐气，再一个吸气停留，吐。好，那我们下一个吸气的时候，你可以让你的手掌贴地，慢慢的把你的身体推起来。那我们要先来到高跪姿的动作，我们就把你的双脚膝盖呢一样维持跟骨盆同宽的动作，然后我们把你的双手先放在身侧，身体拉长，那我们可以把你的手先放在臀部上，因为待会这个动作是骆驼式，它主要是可以开展我们的胸口，那我们可以先把你的双手放在臀部，然后我们待会在后弯的时候，你要记得把你的臀部往内夹，肚子微收，去保持你的骨盆跟腰椎是稳定的。所以我们可以先吸气
吐气的时候让你的肩膀往后转，有一点刻意的夹背，这样你的手背就会往后带，然后吐气的时候慢慢的让你的身体往下延伸。然后你记得去想象一下，我们要把胸口往上推高，那你手往下的时候呢，你可以顺着你的臀部往下滑，大约滑到你的大腿后侧停留，然后刻意的把你的胸口往前推，然后停留在这边可能两到三个呼吸，慢慢的吸气，吐，再一个吸气，吐气。好，我们再慢慢的把身体带回来。那如果你觉得可以再尝试多一点点的挑战的话呢，我们再把你的后脚脚跟踮起来，脚尖踮起来，让脚跟提高，我们可以进入到英雄式。所以我们待会呢一样哦，我们吸气转肩夹背，把你的手往后带，然后一样臀部微夹，肚子微收，先把你的胸口还是往上推高，然后慢慢的让你的手去找到你的脚跟去做停留，吐气的时候再让你的胸口往上推，你可能靠夹背的力量或者是挺胸的力量让你的胸口再往上延展，然后下巴微收，保持你的呼吸是顺畅的，慢慢的吸气，吐，吸，吐，然后也一样可以在这个动作停留两到三个呼吸。那做完之后再慢慢的把手离开，回来到跪姿。那有时候我们在做这个动作的时候呢，可能会造成我们的下背有过度弯曲的动作，所以你可以脚趾头放松，我们再次回来到婴儿式，去稍微拉长一下你下背的肌肉，一样把肩膀放松停留一下，一样让额头放松，慢慢的吸气，吐，一个吸气，吐。好，我们吸气的时候再次把身体推起来。那待会呢我们就要改到坐姿，我们要来到桌面式，就是呢我们先把你的双脚呢一样往前延伸，屁股坐正，那我们可以把你的双手往后放在你屁股的后方，然后让手指头朝向脚趾头的方向去延伸支撑，然后我们吸气的时候一样先微微的挺胸，然后我们吐气的时候呢，你可以用脚跟往下踩，手掌推的力量慢慢把身体抬起来，挺胸往上，吸气，然后下巴收，吐，然后你可以保持你的身体是维持一条线的稳定，吸，吐气的时候胸口往上推，再一个吸气，吐。好，我们下一个吸气就慢慢的让你的臀部坐回来。那这个动作呢，其实它主要除了伸展我们的胸以外呢，它也会伸展到我们的肩膀，可以让我们的肩膀的压力比较小。那你记得在做这个动作的时候一定要有一点点挺胸的动作，才把你的身体推起来哦。然后下巴收，减少你后颈的压力。好，然后我们吸气的时候再慢慢的让你的屁股坐回来。 OK， 下一个动作呢我们要进入到弓式。那我们先慢慢的把你的身体呈现趴的动作，然后我们可以把你的双脚延伸，那我们先一只脚一脚开始进行哦，然后我们先把你的右脚往后勾，你再让你的右手去抓住右脚，然后我们待会吐气的时候你可以用你的脚背去推你的手掌，慢慢的让你的右脚大腿提起来，它可以伸展到你的大腿前侧，然后也可以帮助你胸大肌的伸展，慢慢的吸气，吐气，如果还可以你就再往上推。那如果平常会有手抓不到脚的同学没有关系，你可以用毛巾去套在你的脚背上，用手抓握住毛巾去维持这个姿势。好，然后我们吸气的时候你就放松，然后我们一样换左脚，然后让你的左手去抓住脚背，尽量不要抓住脚趾头哦，尽量抓住脚背的位置，吐气往上推，胸口微微的离地，用脚背去推手掌，然后保持呼吸，
你可以停留2到3个呼吸，然后注意你的膝盖尽量不要往外侧打开太多哦。好，我们下一个吸气，身体回来。好，那如果可以的同学呢，你也可以尝试让双手去握到双脚的动作，你就先让你的脚勾进来，先让你的右手去抓住右脚脚背，再换左手去抓住左脚脚背，然后一样先吸气，然后要保持一点点肩胛骨往内夹的动作，吐气脚背推，慢慢的让你的大腿离地，胸口离开地板，然后保持你的眼睛是往前看的，吸气，吐气推，脚趾头往上，然后一样膝盖不往内夹哦，吸气，吐，一个吸气，吐。好，如果你平常会真的抓不到你的脚的同学，可以用毛巾去替代，然后吐气往上，慢慢的吸气，吐，一个吸气停留，吐气。好，我们下一个吸气，再次把你的身体贴回来，手解开。接下来呢，我们让你的手掌贴在胸侧，吐气的时候我们把身体推高。我们再进入一个动作，它主要可以伸展一下我们的肩膀，然后胸背的位置。你可以先来到四足跪姿，让你的手打开跟你的肩膀同宽，然后膝盖也打开跟你的骨盆同宽，吸气把背挺直。然后我们先让你的右手往前走一个手掌距离，然后让左手慢慢穿过右手的下方，让你的左肩贴地，然后右手往前延伸，肩膀放松，然后注意你的臀部有可能会让你的臀部是往右侧打开的，往右侧推出去，你可以稍微把你的臀部带回来，肩膀放松停留，吸气，吐气。这个动作可以去放松一下我们的肩胛骨，特别是上背的肌肉哦。再一个吸气，吐。你也一样可以停留3到5个呼吸，让你的身体放松。然后记得你的头要转向右边哦。然后让你的手做十字形的交叉。好，停留之后呢，我们再把你的右手贴在脸的前方，推地，把身体推，然后转回来，再换另外一边。一样，左手向前，让右手穿过左手的下方，慢慢的让你的头肩贴地，然后记得你的右手的掌心朝上，左手往前延伸，但掌心朝下，然后肩膀放松，一样让你的臀部带回来到膝盖的正上方，吸气，吐，一个吸气，吐气的时候，你可以试着尽量把你的身体肩膀的力量放松。好，当你停留完之后，我们再让你的左手手肘弯撑在脸的前方，推地，把你的身体推坐起来。好，那我们今天的动作就练习到这里。大家今天练习的还好吗？如果有一些动作你会觉得有一点困难的话，那我们就尽力就好，不要太勉强哦。谢谢收看，要健康就运动。